朋友，大家好，我是汪和晴，欢迎再度准时锁定投资风向球。好，这个是新的开年呢，我们第一天的录影啊，我们希望投资人在新春开了红盘，对不对？大涨，然后到2月20号，台股又创下新高，贵买指数呢也来到23年以来的新高，整个市场当中呢似乎都是欣欣向荣。目前有人在看这个资金行情还能走到什么样的程度？那不论从美盘一直到台股，我们今天都会请专家来到现场，帮你来做个分析，来聊一聊。好，这个近期当中，这个如果这样指数算起来的话，已经涨了将近是2800点了哈。你有没有感觉？好，有没有赚到？觉得自己心情很愉悦，或者是有没有觉得好像2800点了哈？你看到很多股价都来到了新高之后，您可能还在观望当中。我们希望借由我们节目当中的专家帮您来分享他们的专业知识，他们的操作的一个经验，让您知道市场当中其实不是专注于某一小个题材而已，其实要放大的、扩散的来了解目前的台股，尤其已经来到了新高，能不能续创所谓的扣关，所谓的万九？但是万九之前，是不是还要先看一下美盘的脸色？因为接下来辉达的财报周还有很多相关的这些大型的一些活动要陆续的展开。对于您所非常期待的，是不是电子股还能够续强 ？AI 到底还有谁？到底是哪一些个股其实应该是属于补涨的状态？买他们会更安全？还有哪一些精彩的产业的故事都会在节目当中帮你来做分享。今天非常荣幸可以再度邀请到鼎业投顾的蔡万德分析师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一起来分享他的很多的专业经验。万德老师你好。大家好，主持人好。好，我跟万德老师已经认识大概有没有15年了哈，就你从小看我长大，是啊。所以万德老师对我来讲，其实就是一个很资深的产业的一个非常厉害的专家，他的产业其实是不断不断他自我修炼。有时候我常常在办公室去看他的时候，他还在研究。我觉得这就是对我们来讲，投资人就是有福了，因为你有在研究。所以，我们今天请你来到节目现场，不只要了解行情的这个未来的趋势啊，有人在看所谓的元宵节之前之后会不会变盘啦？台积电这个700元以上会不会有魔咒啦？指数万八已经过了，对，万九，接下来这个有人在看哈，20000点即将来到。那我们先不看这个之外呢，今天阿德老师还可以给我们带来一个特别的专题哈，等一下再帮我们一起来做个分享，好，好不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大致上的一个节目内容哦。好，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台股这个创新高了哈，万九扣完之前，是不是要先看美盘的脸色？那还有美股的一个表现，辉达的财报，台积电有人在说了，阿德老师有人在说，这个台积电只要来到7字头就会有魔咒哈。那我不知道，但是目前市场当中真的有资金的活水，将近有1555亿的活水，目前正 parking 在台股当中，即将要开始展开。所以这次的资金活水，投资人到底该怎么掌握？买补涨股吗？不一定，还是有那种2线、3线的，其实更为亮眼。那辉达的财报优劣也是等一下我们要讨论的一个重点，还有。这就是阿德，接下来就是阿德老师带来的精彩故事，对不对？我们今天要来窥探一下辉达的部分。辉达在我们这个放假期间，市值来到了1.83兆美元哦。好，目前虽然这个股价在20号的时候有回跌，跌破700元。美元的一个关卡，但是呢，这个故事我们等一下会逐一来做个补充。好，我们现在要请阿德老师先帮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不用赘述哈，这是开红盘之后呢，这个台股创下5大纪录，然后11个大惊喜。好，投资人大概扫一下，然后呢，我们另外讲就是市场要有水嘛，要有什么水？要有活力水。时间交给你，你怎么来看这个万九还没来临之前，大家都在看美盘，一定要先看美盘。要看的原因是因为辉达在我们的2月22号，对，2月22号要公布财报，有人把辉达财报看得非常好，7倍。时间给您，会有变化。其实很多人关心美股跟台股的联动，其实只有一个重点呐、啊。刚才主持人你有聊到、喔、是啊，台股的活水就是 money 嘛，哈、喔、money。那现阶段我们在股票市场说每个人都想赚钱嘛，那我现在提了辉达另外一个相关的公司叫美超伟。美超伟2月20号好像也是下跌的，对，也是大跌的，跌了将近2%。
对，4.4%，哦，对的，19%。那昨天我们要录影的时候，昨天晚上再跌哈，啊，它上一次也跌了，有一次啊，单日就跌了20几%。是，可是那时候你如果买它的概念股，到现在都赚一倍，啊，所以重点就来了，我们在讲台积电，我们在讲回答，只有一个重点，为什么要谈它？是的，很多人要谈它，很多有钱人要谈它。那就是重点啦，它是指标，精神指标。阿德老师教过我。对，因为我们在股票市场，你想看辉达啊，去年五月的时候啊，他执行长大概只有1.1兆，大家都称啊兆元蓝嘛，1.1兆台币，哎，不到一年，现在已经超过2兆了，哎，不到一年的时间超过1兆是什么概念？我们在股票市场说，哎，我去年如果有500万，今年有超过1000万，那是什么概念？就是翻倍的概念啊。所以说，很多人在谈台积电怎么看，大盘怎么看，辉达怎么看？其实只有一个重点，我要告诉各位一个重点：我们看它是不是主流，如果是，那就跟着做就好了，就不用怕。对，就不用怕，你就买就对了。很多人就说，哎，现在会不会19000？我说我不知道。会不会20000？我不知道。那你为什么买股票？因为我看到一个人，他的资产可以翻倍，全市场都在谈他，所以说很多观众都误解了一件事情。我们来这边哦，是在讨论说啊，未来的股市的指数会怎样？它会到多少点？它有没有主力啊？那结果呢？我觉得这不重要啊。重要的是什么？欸，你有没有一个族群让你看，让你买，让你可能哦，像啊，人家辉达执行长这样，不到一年我的资产翻倍，这就是我们在股票市场的最大的用意啊！这是我对于我们主持人啊，因为我们认识很久了，我们就用聊天的方式来跟各位讲，其实股票市场最重要的是什么？买对主流啊，主流是什么？现在是 AI 啊，所以就不用再想太多了，你就买它。然后很多人说啊，万一买错只一次而已，因为你买错一次啊，可是你买对，可能你的资产会翻倍啊。像美超伟是74倍，74倍，那七十四倍是什么概念？他们说美超伟就是目前看到最妖的一档这个科技股，在美国这边来看是，对，所以我们其实想到很多部分，其实都是投资人大部分都会有这个概念，就是他可能会先想啊，要涨电费要涨了，好，便当太贵了，好，生活有点辛苦，对不对？我想换工作，因为薪水不够，对不对？是，其实有时候还是可以自己创造一个对。财富翻倍的这个机会，对不对？对，那我们就要锁定阿德老师的节目，也要锁定我们的节目。我觉得我们给的其实永远都是，我们没有让你去买台积电啊，我们也没让你一定要去买辉达。但是阿德老师讲的重点是指标是谁，对，它涨行情就会涨。所以我记得在2个月之前，那个时候还没到18000的时候，我问阿德老师说：“阿德老师，这个18000市场说会不会来？”哈，那时候有五大投顾啦，还有怎么说的，对不对？大家都很开心啊。阿德老师说：“啊，我也可以跟你讲，会我来到19000啊。”没多久之后，现在就是要拼19000了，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是这样的话，全球10大企业为什么要再讲一次台积电？这一次是台积电挤到全球前10大企业市值排行榜第10名，厉害哈、哦！特斯拉已经被他挤掉了哈、哦。那当然，其他的呢还是一样，这个微软啦、苹果啦，第三名其实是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的石油公司啦。那第四名就是辉达了，对，好吧。所以整个开始洗盘的过程当中，我们希望投资人不要只是觉得，真的是很多投资人都会觉得，哎，我看台股指数，那台币的升贬值也很重要，对不对？然后看一下台积电的一个表现，其实对于阿德老师来讲，就是它其实就是一个指标。那这个就是外资投信近期哦，其实有买的一些个股。我们讲的其实这个像到今天我们录影为止哦，这个梁维啦做这个线板的啦，还有这个宏杰科哈，大家都在看哦。我们大概扫一下，大家也认为说现在是个资金行情，对不对？这个资金行情的同时，就有人比较简单的来在看这个行情，说、啊、那如果投信买或外资有买，那我是不是能够跟着一起参与？那他们看到，例如像有几档可能是近期外资法人有比较钟爱的，
那我们给投资人另外一个想法好不好？你觉得怎么看这个资金行情在正在行进当中？嗯，我知道哦，很多投资人都喜欢看说外资买什么了，投信买什么了、啊啊。他们两个如果都一起买的话，我就一起买那一档。对，很多投资人这样。是。可是从历史的眼光来看哦，最妖的股票都不是这样。啊，最妖股票。最妖的股票其实今天因为啊。好朋友嘛，真的，你真的是说我从小看大的了，真的这是真的。好，既然是这样，我就跟你破例讲啦。其实我很少在电视上讲这个啦。其实股票市场最妖的是什么？跟着巨人的肩膀上的那一只股最妖。那 AI 最妖，对不对？你像刚才主持人讲到的一个重点，各位有没有听到？其实大家都忘记了，是扫过去了，扫过去什么？现在的全世界的好市值，上市公司市值，它排名更迭，你只扫过去了，可是你忘记了一件事情，刚才就讲到重点，哪两档股票涨得最快？辉达跟台积电，辉达跟台积电，几乎很多科技股前十名的，这前二十名的都不会动，甚至有下跌的。涨上来的就是这两档，那这两档它干嘛的？就是跟 AI 有关系，跟高速运算有关系，跟未来的所谓的科技主流有关系。所以选股票是选什么？选科技更新，选科技主流，才能让你赚一栋房。这开个玩笑哈，我们不是要报名牌。其实我们选股票，你想想看，如果电动车，如果美中没有贸易战争哈。特斯拉是不是很强？对吗？如果中国没有补助的话，那特斯拉是不是更强？更强，没错吧？那有了特斯拉，你就看到了以前特斯拉为什么很强，在还没有美中贸易战争，在还没有所谓中国大力补助电动车的时候，它是最 number one 的嘛，它上升最快嘛。当时你就跟着特斯拉，你就什么赚得盆满钵满嘛。那现在谁最强？就台积电跟什么回答，所以你一定要跟主流。所以每一次都会有一个重点的题材出来，但是重点题材出来的同时，投资人可能就看看跟跟，但是并没有延续性。是，因为例如像我们之前所谈到二零零五年到2007年，其实是 NB 的换机潮，然后在于2013年到2015年呢，其实是手机的换机潮。是，每一次都可以造成这科技股的一个典范转移的同时，其实整个指数的部分，例如像之前有大涨30%，有21%的涨幅，甚至到有52%的涨幅。是，所以这一次的 AI， 其实投资人要好更用力了。更用力了，但是他用力的怎么讲？我觉得角度也好，他的这个使劲度也好，可能要不一样。我们等一下再请阿德老师来补充，好不好？因为我知道主持人想要问什么，说股票是什么，其实他讲得很婉转啊。对了，我知道。对对对，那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这一段要先休息片刻啊。但是我们来再等一下，我们要来补充的另外一点，那就是这个部分要持续来讨论，那就是辉达要公布财报了哈。是，我们在录影的过程当中呢，其实隔天就是辉达要公布财报，所以我们并不知道辉达财报到底公布好跟不好。所以我们算是领先指标啊，对不对？也就是说，我们领先先跟你谈啦。例如像之前台积电还没到700的时候，也是核心在节目当中先讲，是台积电要奔七，但我没有讲奔七之后台积电会不会有魔咒，这个是另外一回事。我们只是看趋势如此而已。好，所以辉达2023年的一个财报公布完之后呢，其实非常不错。但是我们现在要紧接着看2024年的一个展望又是如何呢？我们等一下会请阿德老师再帮我们来做这一方面的一个关键的说明。另外，我们在下个单元要谈另外一个议题哦，这个议题到底是什么呢？那就是辉达的崛起。之前在过年前有人在谈美超微的崛起。但是我们今天要跟你谈的是辉达的崛起，刚好他要公布财报之前，他有很多故事只有阿德老师知道啊。这客气了，我们分享一下好不好？好，那所以时间关系，我们先休息片刻。好，我们在这个休息之前呢，我们来看一下投资人对于我们节目，如果你喜欢，如果你有任何意见，你觉得啊这个节目实在是我听起来觉得太开心了，或我觉得这个节目需要改进，我都欢迎您来留言。但是我希望你可以留言、按赞、分享跟订阅，给我们一些建议。
给我们一些指导。如果您对于这个节目内容有什么特别想要理解的，我们也都会回复讯息给你，所以希望您可以好好把握。时间关系，我们先休息片刻。相信从顶业开始，我们是一群共同追求股市决胜大师级的研究团队，从实战中克服人性并战胜主力。我们不断地超越自己，也协助您实践梦想。相信从顶业开始，我们希望复制一个又一个成功者的故事，而每一个成功者都有一个开始。相信我们的专业，相信自己，您就能找到成功的道路。相信专线02-8511-3366，8511-3366，鼎业投顾。是辛苦的，静心思考，二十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再度回到我们投资风向球的节目现场，今天非常荣幸可以邀请到鼎业投顾的蔡万德分析师来到节目当中，帮我们来看整个大行情，还有小的一些这个你可能没有观察到的重点。另外，我们今天会跟你谈一个很大的一个议题，那就是辉达的崛起哦。那在谈辉达崛起之前，我们可能还是要一如往常的要跟投资人来聊一下，之前大家觉得整个行情不要能不能扣万九，也不要先谈所谓的元宵节会不会变盘，也有人在探所谓的三月五号其实是一个节气的一个部分，那就惊蛰日。是，好，惊蛰日哦，其实在我如果我们投资人不知道有没有观察到，如果以前三年的惊蛰日的前后来看的话，其实行情都有很大一波的一个涨势。但是因为惊蛰日的前面呢，又刚好过到前面之前会有一个这个元宵节的变盘，对不对？那再加上元宵节变盘之前呢，又辉达要公布财报哈，所以大家其实把辉达的财报看得非常非常好。我们先报一下数字好不好？它数字其实是这样，2024年第四季的一个财报的部分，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是从2023年公布之后到2024年的一个展望。那市场这边认为2024年的辉达第四季的财报呢，调整完之后呢，每股的纯益呢大概有4.59美元，年增多少？422%哦。营收的部分有203.7亿美元，而且成长大概有23.7%哦，237，它的成长啊，所以他们预估啊，这个连续第三季的辉达的实质的一个巨额的盈利呢，将会创下这个市场当中这个都会掉了下巴。好了，这么好，就怕他一下，好，时间交给阿德老师，一下不如预期了，没那么好了，或者是表现平平了，行情会回转吗？反转向下。其实财报这种东西，我们真的没办法去预估了哈，我们只能看过去，然后来推估未来。好，重点来了。那未来是什么？未来是辉达的时代吗？哦，大家一定会想这个问题。是他的时代。当然是他的时代。我能不能先回答？是他的时代，因为道理很简单啊，未来大家需不需要 AI 这种东西？需要。啊，对啊，手机需要嘛？手机对吧 ？PC 需要嘛？需要还有治安需要嘛？所以很多人说，AI 起来以后很多人失业，其实有一个产业一定不会失业。哦，是吗？我现在可以去换工作吗？资通讯。
哦，对，阿德老师曾经跟我讲过，对，还有很多东西说未来的企业，嗯，包括像我们电视台一样，是，你想看，如果我退休了，嗯，对吧？啊，那未来的先进人员要找以前阿德要讲过的什么话，什么有道理，什么没有道理，他不可能打电话问我嘛。所以未来整个企业，全世界的企业，只要你自己的企业里面没有所谓的小型 AI server 的话，你没办法存活。所以这个 server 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那我们下次请你的时候，你再帮我们一起谈，好吗？好，但我最后你还没讲回答。哦哦，我们回答的财报，意思是说它的好。如果更好，当然就是没问题。嗯，如果它平平，市场就觉得啊，也没那么好。如果它反而公布的没这么好的时候，这是三个情境哦。对。所以您觉得投资人怎么去面对它公布完之后，不论是哪一个版本？我不能猜啦，因为三分之一嘛，哈。是。但是我希望它不好。为什么？因为道理很简单啊。因为如果你要做一个趋势股，我们希望在领头羊的话，有机会让我们买嘛。那我们没办法买辉达，那我希望辉达的财报没有大家想的那么好，这是我想的。好，既然我希望是这样，那如果很好的话，你也不要追。为什么？因为任何市场，只要投资市场，其实很简单啊。大家都在等，谁在等？那个最知道。内部消息的人，他们都在等好消息给你们看。所以说我常常讲说，如果既然辉达是领头羊，那他如果财报很好，你就不要买，你就等涨比如台湾已经跟涨了一小段或是什么样拉回来买。所以我们会想说三个情形，我都是只有一个结果，就是说很好不要买。听懂了。这样我觉得投资人会觉得，就算他这个小虾米变成大金鱼的辉达市值，这个一度在二月十四号来到了1.83兆美元哦，这是美元哦。但接下来呢，就是因为他这么好哈，我们就要开始从他不好的时候开始谈起哦。但现场只剩下4分钟的时间，时间全部都交给阿德老师。好，其实很简单啦，辉达他以前是做游戏卡的嘛，做挖矿的嘛，很多人都知道显卡啊，显卡是什么东西？如果这是笔电好了。这笔电以前笔电有没有显卡？有嘛，只是它的功能太小了嘛，好，所以它跟原来的 CPU 或者是手机的 CPU 一不一样？不一样，它是两块嘛，好，好，啊，既然你做显卡，你做游戏显卡的话，那你只能在这一块里面存活嘛，好，那以前呢，大概在1990年代嘛，好，是，辉达就成立了嘛，好。那成立的时候，那一年他就挂牌了嘛，那挂牌了以后，他也做得还不错，是，他也是市占率也是第二名，还有一个叫 ATI 的嘛，哈，好，他做得不错，结果他越做越好，越做越好，跟谁搭上了？就跟英特尔搭上。英特尔说，哎，我做的是中央处理器嘛 ，CPU， 啊，你要做这个的，你来跟我，啊，为什么要跟你？好，为什么要跟你？他就说啊，反正你们做这个都要跟我嘛。好，是那时候出现一个问题哦，第一次啊，回答的危机啊，那我时间尽量简短。第一次危机，哎，不是英特尔呢，第一次的危机是微软呢。啊，为什么是微软？微软当时也是全世界的巨擘嘛，现在还是嘛，哦，现在微软的市值还比那个辉达多了1兆美元以上了哈。重点来了哦，那时候微软想打什么？打游戏，他想进入游戏市场。结果他就找辉达，结果他跟辉达做了，结果啊，那时候叫 Xbox 嘛 ，Xbox 都延迟，他就叫辉达说啊，我你降价，辉达说我不要，不要就打起官司来了嘛，一打辉达差一点挂掉了，后来又和解了嘛，好，好，一和解，在这个过程之中，大家说，哎，你跟微软合作，那我英特尔，我就不要跟你合作，我就要打你啊！那超微以前是跟那个辉达是合作的，我就变成说，欸，大家说你跟微软，所以我们三方都要打你，所以就变三方围剿了，对不对？哇，天哪，这一围剿起来，财富只剩下1/10不到哈，雪崩了，一年市值这个辉达就蒸发了将近90%哎，对，所以那时候大家都认为辉达撑不住了，后来没希望，他。
那个我觉得哈，一个 CEO 还是哈要有很多坚持啦。他认为这个产业是对的，所以他首先就是跟那个微软试软嘛。第二，他就是跟那个 Intel 就是交叉授权嘛。然后这一交叉授权又不得了了，那又引来了另一件大事了，就是什么？他本来合作的是，因为他合作的那个 Intel 是跟那个超伟是对打的啊，你现在跟我的对手相互授权，所以我要吃你的对手，然后跟你对打，就又引来了另一次的所谓的官非嘛，哈，那这样的话 ，Intel 也不行啊，我把你养大了，你现在吃我的客户，他也要打你啊，所以打到最后的时候，回答说，那怎么办？人家都是巨头哎，打你要不要和解？那时候很多很多华尔街的人都说你要不要服软？他说我不要。他零就一定不和解。好，就要重点来了。辉达经过了这一役，发觉英特尔跟他和解，跟辉达和解，结果一和解的时候就造成什么？现在的辉达成为全世界的 AI 霸主，因为CPU 跟 GPU 就两个霸主就起来了，所以我的结论一句话，中区还会再战。好，所以这中区还会再战哦，其实在于今天这个节目当中要提供给观众朋友，就是任何的一个产业你都要了解非常透彻。今天节目就进行到此，感谢你的锁定，我们再会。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相信。帮您避开投资陷阱，制胜关键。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鼎业投顾02-8511-3366。你迟到了。犯贱行人行进路口，准备穿越道路时，汽机车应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哦。哦，很慢的。行人已进入行穿线范围内，汽机车均应立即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哦。另外，在没有行穿线的路口，不管同向转弯或直行交叉，遇行人过马路，汽机车一样要停让哦。汽机车行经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未暂停让行人先过，最高可处6000元以下罚款。停让一小步，交安一大步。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您还可以这么做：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能上网就能看，而且免费。改变收视习惯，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